本座让你离开这里，否则。东方青苍，你要自欺欺人到什么时候？所有这一切都是假的，全是梦境。胡说八道！你真的一点都没察觉吗？这只是一个梦，你不愿意接受小兰花已经死去，所以逃避现实，像个懦夫一样躲在自己编造的梦里。住口！她还能活过来。 是在天机镜中看到了吗？这是预言。现在预言还没有应验，他不会死的，他会活过来的。东方青苍，我需要你的帮助，只有你帮我，我们才能救回他。你跟我出去，只要走出司命殿，你就会醒过来。 你要去哪儿？你看到了吧？小兰花她还活着，她现在是我的妻子。东方青苍他不是小兰花，真正的小兰花已经死了。但只要你跟我出去，我们就能把她救回来。 别听他的，我没有死，我不是好好的在这吗？东方青苍，你清醒一点，他根本不是小兰花，他只是你的执念在蛊惑你。倘若你继续留在梦境当中，只会元神耗尽而死。大木头，我们已经成婚五百年了，朝朝暮暮从未分离过，你也怀疑我吗？啊，不要走！啊，求求你不要走，哪儿也别去。 你不是答应过我，还永远都不会离开我吗？我答应过你，永远不会离开你。 梦我，我是真的，我不是梦。我从一开始就知道你不是真的，我也知道这只是梦。

如果你怕我救火，我就会嫁给别人。你愿意看着我嫁给别人吗？我不愿意。